北京市对故宫开始做中心点向外发展。以地图上看起来，就像巴黎市一样，该道路是一片一片的。另一番地图呢，保留了众多的北京的老建筑、老弥陀，还挨一下的北京市的山范、三里屯。第二个地方，就可以看到众多排条的商业态条。来到北京，也为很天才来朝圣的地方。北京在上市的行销党动10万，现在国家的发展、科技的运用、上市空间的转变尤其显明。虽然讲老北京的永远没变，不过地图的文化也进步众多。三里屯就係清河的理念，丰富的创意、老风格重点的北京。本也现代又充满古韵的城市，散发出濃濃的新氣息。哇！你有看到冇？很大一只，像亂咁樣，也就係北京嘅太極宴，國家太極宴。聽講啊，也係所有啲人嘅藝術家嘅天堂，一定要來這邊朝聖一下的。哎，該場人應該就係吳先生咧，今日等下咧，吳先生，嘅來請嘅，嘅來請嘅。吳先生，啊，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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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欢迎。因為當很有名嘅薩克斯風演奏家 Kenny G 嘅音樂，按呢一隻單純嘅統計，吳先生歸入對各種嘅管樂團到國防部樂隊，本薩克斯風變成佢生活中嘅結束嘅一部分。3年前，佢考到北京嘅敦山管樂團，為佢打開了另外一條人生嘅路。不管世界各地这个所有的音乐的表演者，或者是说其他的艺术表演者，这里算是可以是一个最高殿堂。没错，这是全中国应该是最好的一个音乐厅了。它不只有音乐厅，它有剧院、音乐厅，还有一个小的剧场，还有一些展览的一个地方，所以一个综合性的一个艺术表演的地方。先生，你听说有啲地都表演过吧？有啊，我们经常在这边演出。景总哦。对，算係董國嘅榮耀呢。是啊。哦，跟你弟啊，對不對？有辦過那種個人的獨奏會嗎？非常希望將來有這個機會，可以在這邊辦個人獨奏會。國際上有名的獨奏家，他們都有來這邊辦過音樂會。你像應該沒老嗰種一般的音樂很窮樣，就會窮些嗰種。就很精心的栽培你走上音乐这条路，才有今天的成就。其实我是比较晚开始学音乐的，应该是说我学萨克斯风的时间比较晚，我在高中才开始学的。高中？高中算晚啊？高中算蛮晚的。虽然我小时候学过小提琴，但是属于业余的爱好，但真的认真比较开始认真有学习萨克斯风的乐器，从高中开始。对。以这个音乐界来讲说，以科班的来讲的话，算是半路出家吗？可以这么说。对，其实管乐界半路出家人，而且变成是老师的还不少。我不算是特别早期开始。对，一般来说管乐器是比较晚开始学了，跟弦乐、钢琴可能很多人在3、4岁就可以开始学，因为管乐需要就是身体的发展比较成熟，然后也许牙齿啊各方面手指的长度，因为他们乐器的这个尺寸不像说弦乐、小提琴他们会有大小的分别，所以管乐器一般来讲比较晚。但现在台湾的很多小孩子大概都是小学就可以开始学了。那但是我那个年代高中开始学乐器也其实挺多人的，只是说走到后来音乐这条路，像我这个例子是相对少一些。当时是在高中乐队的时候，觉得看这个学长吹萨斯很帅，乐队走出来说很帅，那就有这种概念，想说那我也来学学看。还有那个时候 Kenny G 这个演奏家非常红，每天家里都听他的唱片，就觉得吹萨斯好帅，所以我那时候想说我有机会我也想学萨克斯风，所以毫不犹豫的高中选乐器，我就选萨克斯风这个乐器。接下来就在乐队里面玩得很开心啊，认识很多朋友，然后一起跟同学一起玩音乐是最开心的一件事情，一路玩到大学毕业，然后没想到就慢慢往这个路走。可是到现在好像变成除了玩以外是工作，感觉有没有不一样？感觉当然有点不一样，因为变成音乐工作者以后，你对自己的要求比较高，不像以前玩一玩啊，可能有些东西练不出来就算了。但是现在就是因为是工作，再怎么辛苦，你还是要把它练出来。但是这个音乐的这个热忱，还是跟当时学乐器的时候是一样的。要真嘅冇简单嘅，你应该提供很多人就说兴趣可以当工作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是，可是真正你从兴趣变成工作的时候，有可能就不再是你的興趣了。有一些人可能有這樣的問題，但在我身上，我覺得沒有發生這個問題。強音樂器。對。人家就談到音樂無國界，
因为是由真实嘅音乐创作在感通当中。先生讲，无论做乜嘅行业，想要寻到生存嘅方式，佢就系定下来，谈自家嘅真心同热情，行去坚持下去。音乐切本嚟北京，本也在故上，更加加添嘅动作嘅韵味。一下就加加听听吴先生向我到练团时感出音乐嘅魅力啦。两个体班哦，看到几条管乐队练团的情形，该老师啊，矮的低度，甚至连呼吸都不敢太用力，就强被发出一滴滴声，就被影响到几条。看到几条该指挥一进来的时候，每一个人都是准备好的状态，马上就开始进入他们的演奏。看到大家人的眼神啊，全部就动仰跳，没看得出来，几条对那个音乐的认真的态度。那想啊，做在老世界嗰啲按优秀嘅音乐家强下来表演，对好音乐嘅人，该真件係件同幸福嘅事情。敦山交响乐团係少數嘅職業管樂團，成員都係對歐美、中國、台灣一條位所來嘅，係一個真真實實嘅跨國樂團。按多年來，當到後生嘅音樂家，喺國外學轉來，希望喺自家嘅土地上發揮，創立自家嘅事業。敦山樂團都可為一條音樂家籌出了新嘅機會。我刚才看全场最忙的就是你，是吗？因为你一下从那边跑过来，一下从那边跑过去。哦，因为我们这一场刚好有2个枪手，就是显演人员，然后刚好今天没有来，所以我们就顺势就代替打了一下。不过我听你的口音，你是哪？是台湾人啊，你是台湾人啊？对对对。哇，那这边你是吗？嗯，你也是台湾人？对，你也是台湾人？我也是这个团里面现在有多少个台湾人啊8个。八个有8个。嗯应该说刚好是老师介绍，然后有这个团的考试资讯，然后就参加考试就过来了，然后发现这里的音乐环境其实比起台湾来讲，其实算是还蛮有程度的，所以就选择先留下来继续待。因为我在台湾主要工作是教学比较多，然后我觉得我其实比较想要表演胜过于教学。这边的就是这种管乐团跟台湾的管乐团有什么比较大的差别？台湾的管乐团就是比较没有职业的，都比较是有演出的时候才会大家排练，然后大家一起演出。然后可是如果是这边的话，职业管乐团就是每天都是就上班就是在练团。很多音乐节都是在北京，台湾机会太少了。对啊。对。那在你毕业之前啊，你有没有想过你未来的出路？我之后选择来是因为我觉得，第一个这边指挥是外国人，在台湾很少有一个外国人的常任指挥，因为那很难的，可能是国外请来的，然后这个几场就离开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其实学的音乐大部分都是国外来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在音乐的浓度、纯度上面，应该是跟我国外的指挥学会比较好一些。然后加上这里是一个职业乐团，它也等于是有一个持续性的收入，所以我就觉得就够了。因为这里乐团的脚步很快，然后在台湾就是如果你是接 case 的话，你就是练个2、3次你就上台了，对你也没有太多时间去消化一些曲子。其实，在国外的指挥来讲，他们对于音乐处理上面会比较有他们的直觉，但是对我们可能亚洲人来讲，会需要一种逻辑去把它分析出来。可是他们变成是一种直觉，我们就是学习要这种直觉的东西，所以才会来这个团，然后来这里
演奏。台湾的乐团其实真的很好，台湾的乐团水准是很高的，可是很饱和，对。所以就是新一代的人可能要再进去会比较困难一点。对，会很困难。在中国这边的乐团的发展，以在世界的地位上来讲的话，它现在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原来大家都知道，这个整个的中国的这个信息会比较闭塞一些，但是呢，现在改革开放嘛，然后后来这个慢慢的跟国际接轨了，然后每年也有很多的学生出去上学，然后也有每年有很多的学生回来，然后呢，这慢慢的整个的音乐的素质现在在逐渐的提高。同时呢，北京作为一个整个的一个国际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都市，也吸引了很多这种国际乐团，然后知名的这些教授学者来这边访问教学。那么国际之间的交流慢慢的增多之后呢，我觉得整个的现在的水平是在逐渐增高的一个。Where you come from? Spain. Spain, yeah. 以前是用那个灯光，然后用一张纸在后面剪。好了，哇，师傅，你把我的睫毛剪得这么长啊？真的有这么长啊？你的睫毛也不短，这个是艺术。Small town from Malaga. Uh-huh. The first moment I come here because I saw the opportunity to play in a professional band in China and decided to try to come here and try to play the audition, and then I am here working 2 years. Every band or every artist are trying to play European music, and they are learning a lot, you know, how to play and how to improve. That is very important. I can see how it's improving like very fast. I guess it's very good future for sure. 各地优秀的乐手愿意来参加这边的乐团，基本上都是看好这边未来的市场。我觉得是，而且能够享受在音乐其中。对。老台湾嘅乐团无轻易比起来，也近年来北京开始从事音乐人才嘅培养，成立众多国营、老民营嘅乐团。对音乐文化来讲，係一個大市場。未拄好，本也對音樂家一個新天地。啲老學員打在嗰個歌場地度，我發現無論到哪一發展，藝術表演者需要嘅係舞台，所以加定更加多嘅舞台交流，創造地本音樂嘅魅力流溢生活，揚起鄉民，展向國際。那你就讓他5年來啊，那個敦善他在整個就是这个世界上的管乐团来说，如果说以排名来讲的话，你觉得它会是？其实，在我心目中的排名的话，我觉得全中国第1名是肯定的，然后全亚洲排名前3名，我认为是有这个实力。其实进来不太容易，因为我们也经过蛮严格的考试，也经过蛮严格的筛选。其实对我来说，就是我一直希望能够在一个很高水准的乐团演奏。台湾的乐团也非常好，但是我希望能够有一个比较稳定的一个全职的工作，因为大部分的台湾的音乐老师其实都蛮辛苦的，大家在国外留学很久，拿到很好的学位，也有很好的能力，可是回到台湾之后，大部分人都只能做兼任的老师，极少数的老师是完全有全职的工作，所以对我来说，能够有一个比较稳定的工作，然后有一个很好的乐团来吹奏，是我一直很希望做到的一件事情。所以当时敦善成立的时候，给我很大的一个吸引力。那他们有在台北办招考。那我就利用那次的机会去参加了考试。那像这边的经营模式呢？这边的经营模式跟台湾可能比较不一样。那当然，敦善这个乐团它也属于比较特别的一个模式，它跟一般公家乐团不太一样。它除了提供我们就是演奏上的很大的空间之外，还有让我们有去教课的机会。就是我们早上排练，然后下午的时候赶快去不同的学校，跟公司有签约的学校去指导他们教学。对，所以这一点的话，跟台湾的比起来的话，它的配套比较完整一点。台湾的这个音乐教育其实是蛮好的，先不论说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是从小学音乐，像我不是音乐班出身的，我是到当兵以后我才决定要走音乐这个路。所以我觉得台湾的音乐教育有2个对我来说是个优势，第一个是它
他没有限制你必须是音乐班长大，他给你很大的一个自由度。那么第二个就是说，他教学的品质很好，就是说教学的老师不会因为你不是音乐班的就给你比较差别的待遇，所以有这样子自由的环境，才会创造出更多优秀的音乐家。当到你认为好音乐是有动高嘅天分，不过对吴先生来讲，天分是签来1句1句，需要紧练习就有成功嘅机会。佢讲需要喺自家懂分嘅事情當堅持，留打拼，一切都會變到很加簡單克服。按多年来，各地上出老飞特嘅老廠房，過去咗藝術園區。講起北京嘅路頭藝術，最有名嘅應該就係798藝術區咧。元旦798藝術區係無線電嘅器材廠，一下上到嚟北京老外地嘅藝術家興起來，為老夫嘅加熱了新嘅生命力。白當嘅塗鴉、魯迅嘅雕塑、工業遺產嘅保留，讓人感受到藝術萬哪都有。來到呀，台灣人聽咗唔會吃到上手，因為華山、北二咪係上場嘅樣誒。唔過啊，798藝術區比想象嘅還卡太多咧。師傅你好，看你在幫人家剪這個人像的時候，剪的是栩栩如生，仿佛就像用照相照出來的一樣。對，是的。這個手藝原本是從中國開始嗎？好多人以為它是從中國開始，實際上它起源於法國。法國？對。法國大概是1920幾年的時候傳到中國來的。我是畫畫的，我20年前吧就開始剪這個，我比較對這個感興趣，非常感興趣。為什麼？如果不感興趣的話，這個是非常有難度的，是做不好的。那這跟畫畫最大的差異差在哪裡？它需要這個手和腦配合得非常好。你就是對素描這個油畫功底非常深厚，但是你一下子剪的話，也不一定能做好，非常难。就是會畫畫的人不一定還剪得出來。也不會，他要經過很長時間，也許能剪得好。到底能剪得多好還不一定，這個確實有難度。以前是用那個燈光，然後用一張紙在後面剪。好了。師傅，你把我的睫毛剪得這麼長啊？真的有這麼長啊？你的睫毛也不短，這個是藝術。一個剪刀，一種紙，不是先打過2-3下就做得剪出一種強強的字樣。看起來簡單的剪紙，就係藝術家從年學來的結晶。老古人一講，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真嘅冇人怪。新埔的798藝術區地圖，萬乃都會講起。啲有一條巷嘅地圖，佢看到了一間當 TV 嘅小店誒。聽講做啲味道難擺嘅設計，中意嘅人也係親戚朋友，是一種新嘅。佢嘅聽聽嗌，讓我來看一下咯。寫給我的太太，對，因為我覺得我能夠在北京遇到她是一件很幸運的事情，在異地認識一個自己未來的一半，我覺得非常的感動，所以我很想寫這封信給她。你寫了什麼？因為我本身是基督徒，對，然後我就希望我的家人，然後他們也都能夠成為基督徒，不再受這個世界上的控制，然後之後我們不再受死亡的分別，以後我們在天上還是家人。希望一個夢想會成為到真的，那可以就是說有平安、有愛、有喜樂，跟有就是家人跟朋友都在我的生活裡面。
虽然在做职业现在，但是有梦一定是最美的。现在我也来写我的。在3位高节奏嘅压力下，每3人都見追求限較大嘅目標。在追求嘅過程裏度，係講做得表慢腳步，只得點清下來，寫條東西停腳下來分享，底下寫一種不難擺嘅心呢。每做得寫出對人生下一個階段嘅期望，可能3-5年過後數到，像去調白嘅各種情形，有可能做得發現到限較多無同樣嘅自家。經過幾年嘅藝術洗禮過後，吳先生帶我來到貴街，一條幾年無關門嘅美食街，係北京人野生化嘅好所在。辣細量下，限價係入面嘅招牌菜，來到貴街咧，用做得不用講咯。走吧，所以就这一间。当然，也看到的，也在卷西凉下。哎呀嘞，乖，这个是算是牛啊，不过看起来动态机呢。对啊，它是很肥美、很大一只。哎呀，有没发现到底下呢要是那个龙虾，其实好像不用餐具，对不对？对啊，我看它感觉虾壳还蛮硬的，要怎么剥会比较好剥？就是新鲜的嘛，所以蛮好剥的。就是把这个头，一般人家是下工的时间啊，整个剥开这样，前半段肉已经露出来了，然后再就是稍微捏一下这个中间身体的部分，然后就慢慢的把这个。它的壳好像也蛮硬的哈。对，可是其实因为它很新鲜，所以其实还蛮脆的。然后最后你看这个肉慢慢就可以这个剥出来了。对，剥的感觉就好好吃哦。然后就直接吃了。对，就直接吃。那我味道想要重一点的人再回去沾一下那个酱汁，可以多一点。要滴度的汤汁就黑了。哎。哦，我觉得他们的这个龙虾的味道，肉质还蛮紧实，因为很新鲜嘛。然后那个汤汁的味道有带一点麻，有点辣，不会太重，但是觉得那味道蛮刚好的。你知道新商做一个美食节目了哈？是吗？讲得很厉害。北京大學是很多中國的學子，他夢想能進來學習的一個大學。能考上這裡當然最好，但是考不上的話，感染一下這裡的氛圍比較好一點。各個學科、各個專業都不錯。然後北京大學是我們中國最厲害的大學嘛，然後我們每個學子的夢想就是這兒。我要上北大。今日咩嚟吃飯呢？你講一個條先攞個8塊啦。其實我發現啊，那個蝦公啊，它最大的特色在於它頭很大。那你看起來以為它很大只，可是剝開來，實際上它只是這樣後面一點點的。不過你知道，其實肉不一定要大塊，最重要是它吃起來好吃嘛。對。然後把這個扁筍捏一下，一捏下一吃到，跟啪啪個聲呢。對。就團體嘞。很清脆的聲音。其實還蠻好剝的啊。其實蠻好剝的。哇，那個肉確實是蠻緊實的。對。不過好麻哦。因為他們用了蠻多的花椒在裡面，所以那個麻的味道來自於這個花椒的感覺。也用了米凍蟲哦。很多人一個人吃個20隻是沒有問題的。如果你是單吃小龍蝦的話，對。但我們只吃小龍蝦也太可惜，應該也要吃點別的東西。不過你像那邊東西哈，全部會按辣、按油。那你剛才是低迷貴的時間就吃牛排嘛、漢堡嘛，應該很多的。你老要邊吃東西會關嗎？我覺得剛開始難免有點不習慣，可是人的適應力還蠻強的。就當你在一個地方待久一點時間的時候，你就會慢慢習慣它的口味，慢慢可以品嘗出他們的食物裡面的一些應該要品嘗到的味道。對，久而久之會習慣。所以現在慢慢也
刚开始不习惯，后来也喜欢吃这个东西。牛蛙的做法感觉有点像是，也类似水煮鱼、水煮牛的效果，就是一整锅的这个油，然后下去煮的。我看一奇怪，有点可怕的。动态机的，我看起来跳暗虫呢。因为牛蛙本身是非常非常的大只的。对。哇，那个很难把，这个一入嘴就好麻。不过那个牛蛙的肉质是广冲那种冻嫩的筋肉，很细很细，它的肉质其实很细。对，它肉质很细。我们吃起来懂公烟呢，很过瘾啊。对，虽然说一直流汗哦。哎呦，食是一种艺术，也是一种文化表现。音乐的强用，唔先生讲，那行跳跳，主题演出音乐之外，还较重要嘅係，愛做的適應很容易去。對佢來講，喺北京按自由，乜嘅事情都有可能嘅嘗試。唔管係音樂表演嘅天堂，也係百姓嘅生活兩百，都係佢學習來進步嘅一部分。这条歌诶，唱出意想逐梦嘅勇气。无论係幾路條歌數，也係唔欣賞。雖然表演嘅形式冇強用，稍有點強用嘅夢想。音樂嘅獎就喺這群當中，聽聽歌聲，規個嘅暗部條，還較強，還較響應。真给浓厚糖哎！我刚才吃到刚刚糖呀这一首曲子啊，觉得里面有洋葱的感觉，哇，就是听起来有些哀伤，然后有些那种思念的那种感觉，忧愁。这个曲子的曲名就叫做《回家》，它本来就是在形容那种思念家乡的一种感觉，希望最后都能够回到家乡去。那是著名的演奏家，美国演奏家肯尼基他的一个作品。讲到这个回家，你从你那时候高中毕业，后来读书的时间到美国，然后现在又来到中国，其实加起来的话，离开台湾大概有多久的时间呢？前前后后大约10年的时间吧。会不会常常有这种就是对家乡想念的感觉？那当然了，家乡各方面风俗民情、食物都是特别想念的。我个人还算是蛮常回家的，对，在大概1个月都会有一次。哇，那蛮长的。对，你有没有想过你要学客家话？比较可惜是说的机会比较少一点。对，其实我对我妈妈也不太好意思，觉得应该
这母语部分应该还是尽量多学一点是比较好的。像以后要跟银行啊，或者要研究嘅时间，你有想过老亚掉，就是说讲银行嘅知识啊，也系讲技术啊，带转于台湾吗？其实我当年在美国念完博士的时候，第一个想到就是回台湾工作，因为我希望把我在国外所学到的知识跟理论的东西，还有经验能够传承给台湾的很多的人，不只是学生，包括一般的民众，希望能够对台湾的音乐界是有贡献的。所以即使我现在来到北京在乐团的工作，但是我还是经常的回台湾，在教学和演奏上都还是尽量保持活跃。梦想嘅假设就得坚持到底，做得为自家中意嘅事情去达标，係人生心態嘅翻譯。跨出1000自我解譜，本大家上市都有5線上嘅音樂腳跡，每讀到了一生嘅盤。人白佢咩希望做得攞音樂帶轉台灣。大家藝術家追求夢想嘅過程都有撇散唔啲嘅艱辛。祝福5線上嘅音樂之路做得開出強強嘅花。人講北京大學啊，有2個地點，第一個係路，第二個係台。一個路呢，講到就係啊北京大學嘅歷史悠久、東古路。講到一個台呢，唔單止啊，係講一個學校嘅範圍動態、建築動態，講嘅係醫療嘅文化、動城、動工態。要不來前嘅鄉親呢，而且啲北京大學嘅研究所畢業嘅憲哥、憲哥。嗨，宪哥。Hello， 哎，你好。Hello， 哎，你第一次来北大吗？是啊。哎呦，哎，那我应该要带你好好参观一下啊。让他就天天来看一下。好啊，来，像这个前面的话。老宪哥简单嘅上家門過後，憲哥就實實等眼認識北京大學，也係間本後生人幫忙到上年去嘅大學。就算也下如何不用出家，北京大學地度嘅人多都很想唔到。有啲人係探命上來嘅，有啲人係準備升學考試，大家學生都想來感受一下體學府嘅氣氛。憲哥，一行落來一北京大學地圖，要不按導演啊？好像是什麼觀光公園一樣。对，因为實際上是這樣子的，等於說北京大學是很多中國的學子他夢想能進來學習的一個大學，所以呢，現在很多的機構、很多的學校，就是不論是小學、初中、高中，他們都想利用這個暑假的時間，帶他們來北京大學看一看，然後勵志教育。看到要亮牌人。对，要不要亮牌？年輕的學員們，沒錯，而且實際上暑假的時候，雖然在校的大學生都放假了，可是實際上從外面湧進來，就是在大陸說的勵志教育的很多小學、初中、高中生很多，所以你會發現，其實北京大學基本上都沒有休息過，一年四季放假的時候，也有很多的遊客是來這邊是來親自是來看一下這個北京大學的整個的樣貌，就是為了想要到北京，然後來看一下北京大學啊、清華大學的。對。那是為了將來想要考上這裡嗎？是做一個目標啊。什麼樣的目標？就是能考上這裡當然最好，但是考不上的話，感染一下自己的氛圍比較好一點，培養一下自己，把自己定位一下嘛。韓國的那些精英都在這邊，喜歡北京大學。怎麼說喜歡？它什麼吸引你啊？喜歡這兒的人文環境，然後覺得這邊就是各個學科、各個專業都不錯。然後北京大學是我們中國的最厲害的大學嘛，然後我們每個學子的夢想就是這兒。它完全可以模擬像一個真實的蟑螂一樣。會挺痛哎！對，你看我如果是扔到是有問號，是我任何東西都可以轉。那到時候的話，我是要讓蟑螂走到我的地方。哇，那我就贏了，對。北京大學真的會懂到後生嘅夢想啊！一個唯一的目標就是要來到這邊。我要上北大！我要上北大！夢想係一下淺有感染力嘅一隻關鍵詞，咪係激勵一台一台後生嘅動力。看到一條學生嘅熱情，咪本憲哥上到解放時嘅自家。先生去英國留學嘅佢，
毕业过后，世界各地行跳跳，获得丰富嘅人生经验。在几年期间，伊充分感受到在大环境嘅影响下，欧洲社会对中国嘅动分。故所佢亲民献策，都转到北京大学读书，做读书生涯嘅亲密代表。你那时候去听啊，转到北京要特别来读书。不过为什么又会选择北京大学？就像那个大家讲到，如果美国的话，就会想到哈佛大学，然后如果也讲到香港，就是港大。讲到新加坡，可能理工就是南洋理工大学，那一般就是对有英国就牛津跟剑桥。那边一般讲到中国大陆的话，大家一般想到就会有北京大学。那我当时我会想要回来的这个原因的话，因为我毕竟离开了北京又好几年了，我觉得那个要回来这边发展可能这个的东西人脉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因为实际上你看，其实两岸的话，虽然语言是一样的，可是你会发现，其实两岸的人的思维做事方式是真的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当时的时候就会觉得，赶紧再回来念个书，然后熟悉一下整个大陆的这个环境后，这样子更有利于我回来未来的这个创业这个部分的一个发展。我按你谈起来就像你讲，像我做了一片做事业，该先读书，请假的方式，因为做来建立人脉。不过那个北京太好啊，你唔免上来读就做得落来读的。要进北京大学，当然也不是很容易。可是呢，我觉得就是每一个人可能就是前期的准备又要做好。像比如说北京大学跟清华大学，他们在2009年后，等于跟其他中国的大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于就是它开始可以用申请制的，它开始就有点像是美国的麻省一样，就是说大家都能来申请，可是他可以从中去选择他要的学生。那当时的时候，就是在申请的过程中，那我当然前期在国外的时候，我也要准备好，我以前国外的经历是怎么样，比如说因为我毕竟回来是要念企业管理嘛，所以我以前在国外的时候，我就业的时候，还有跟我创业的时候，那我当时我的亮点、我的特色在哪里，这都要显示出来。而且我当时在清华大学念书的时候，我当时是清华大学是拿着那个优秀毕业论文毕业的，对，所以整个相关的这个配套的东西，还有以前我又在国外又要参加很多社团组织，像我们中华民国留哪里的同学会啊，还是像那个什么客属联谊会啊，什么国外也都有。就以前又在社团组织什么方面，就是你一定要把你的这个人生经历背景，就是做得比较漂亮。那这样子申请北京大学的话，可能问题就不会太大。谈你的故事谈到呀你吃到你的眼神，完全就会顺顺兮兮，人生胜利组但你在懂都没有遇到什么阻碍吗？唐人宪哥讲出，该拢是都备胎嘅歌唱，虽然听起来无乜解。不过其实也歌唱之路，唔止付出了几多嘅大兵、老敬爱，漳州的有今日安尼嘅成就。宪哥讲，不甲喺做生意嘅，受到阿爸嘅影响，本其此世就动未变，未了解经营人脉嘅重要。国外嘅生活经验，本其学会了让慢啲充满挑战嘅社会之路，做出适合自家嘅发展。哇，那就都应该桌游馆对不对？对啊，这是我们北京众博艺儿公司旗下的一个那个桌游的体验店。我底都按多你呢。对啊，这么多人在这边。是这个还不算多的，我们平时的时候爆满的时候，上下楼层的空间都要空出来，而且我还旁边的咖啡厅可能都还要借一下那个场地。桌子。对。不过一看到会不会全部都会吗？对，实际我们是有那个1-2千款代理的这个桌游，然后呢，实际上很多的游戏都很有特色，像这个也是国际的大厂，这是关于拼图的，有2维的，也有3维的。然后就像这个是适合亲子互动的，像它这个的话是有小蟑螂，然后会跑，然后你到时候再扔那个骰子。然后你扔到了是什么了后，你就可以转动那一个。我觉得底路做都很精致呢，对。因为老爱笨蛋熊就那种桌游嘛，感觉就大富翁点，大富翁就是平面的嘛。没错，它完全可以模拟像一个真实的蟑螂一样。会挺同对，你看我如果是扔到是有问号，是我任何东西都可以转。那到时候的话，我是要让蟑螂走到我的
地方，哇，啊那我就你就赢了赢了，对，我就赢了，对。哇，其实要这种桌游戏，你还知道啊？对，你像一般呢，其实现在的 Health 商啊，全部都是喜欢玩那个线上游戏啦、没错电脑、手机，其实那就少了人与人之间的互动。没错没错。你看第一边看到，你看几条高度清翻译。这个是一些牌的一些游戏。做档游戏伫后面係同流行嘅法通，到足球除咗更高更好之外，還較重要嘅係人老人之間嘅相處。先哥講，喺高科技嘅環境下，網絡老數據雖然帶來了便利，不過三本大家變到較疏離。佢希望推廣，希望透過足球增加人老人之間嘅互動、老了解，感受真實嘅關係，和做地地度得到快樂。对，这樣子就很漂亮。呀，告这个是奧運項目哎。對啊，是啊，這是冬奧的一個項目。其實我現在看到現在的桌遊，真的是有無限的想象，任何東西，全部都可以把它搬到桌上來。對，真的把它桌遊化。對，這就是一個桌遊的一個魅力所在。你看，這個不單單是一個遊戲，還可以讓人家知道，比如說，就像比如說這個冰壺，其實我常常在看冬季奧運的時候，都看到電視在轉播。對，可是我就完全看不懂。其實拿來實際上操作的時候，我們就不用直接到那個冰上去玩。對，就可以了解它的規則。所以這個桌遊它東西非常的重要，因為我們為什麼一開始的創業項目選桌遊的原因，因為它實際是能增進人跟人之間的互動。那雖然現在很多的東西都搬到線上了，都有手遊什麼的東西，可是桌遊的這個的東西的話，其實我相信在未來的哪怕5到10年，它有它的價值在。比如像這些做得很精緻，對。它有一種收藏的價值，對，而且別人玩起來的感覺就是不一樣，因為你有個一個實際的東西，你拿起來的這個感覺，就好像去剪頭髮。如果為什麼很多人說，理頭髮這個沒有辦法能搬到線上的原因，如果是上門服務，可能就感覺比較單一。那當然也是有機會，可能比較單一。可是你到理髮店，你能進入到那種情境，它可能會有不同的雜質、不同的東西，那別人就比較能接受。就像我們為什麼要除了賣這個桌遊的同時，為什麼開一個實體店那麼重要？我們就是要讓很多人，比如說桌遊愛好者，他也可以來這邊體驗他本來就想玩的遊戲。那不了解桌遊的人呢，我們這個實體店也能是等於像是個那個入門的一個方式，他先來體驗啊，原來桌遊就這樣，對。那他來了一次，他喜歡了，很多人就接下來都會一直來。因為我原想聽到這個桌遊東西，我想說，這怎麼可能比得過線上遊戲的吸引力？對，尤其壓縮機、天發暗諷篇，沒錯，大家都在玩手機，沒錯。所以你有沒有發現，像很多線上的遊戲，很多就是紙牌類的，或者很多的話，也就是雙劍類的。可是實際上互動這種全方位互動的，其實現在搬到線上是比較難的。講到自家嘅創業經驗，先哥講，除了看準市場嘅需求之外，另外一方面聽出係本土化。高老師轉到北京讀書，家庭教研，老生化建立人脈，進一步組成創業團隊。每位佢相對眾多嘅困難，最重要嘅係有投資人嘅中意。創業太極就係先哥高老師老團隊親資金嘅所在。一條中國提早用創業為主題嘅銀行業。成立1年來，已經不頭成功超過8個間嘅企業創業。第二位有句話講：來嘅時節做的係一個人，離開嘅時節就係做的帶點團隊撈資金。東東人哋啊，前到奇蹟，係隻創業人實現夢想嘅所在。在這邊，大家一直感受到這邊的氛圍，真的讓我覺得這裡是充滿了機會。對，感覺好像我立馬就應該把我以前所想的手遊嘅想法，所有的 idea 全部都列出來，然後我就來這邊找。我還很記得我們當時的時候，就是也想要桌遊手遊化，所以我們想要設那一個新的手遊公司。我們當時的話，等於是項目計劃書也寫好。那當時的時候，我們也在這邊就是找融資渠道。那當然，有的人他看完後他很感興趣，可是呢，他可能沒有錢，他也只能就是說，哎，希望他那邊是可以技術入股。
那也有的是有钱哈，然后呢，可是他不是做这个手游这个领域的，然后他可能是做传统的，比如说卖茶叶啊，什么什么很多相关的。所以当时的时候，虽然遇到很多天使的投资人，可是实际上一开始也不是那么如预期。那我们当时的时候是有跟一个做房地产，他们也对我们这种的想法哈，未来的发展非常感兴趣，所以他就投资了那我们。天使投资人，那天使是什么意思？别人都说天使轮会投资你的人是3个 F， 哪3个 F 呢？第一是 family 是家人，然后呢，第2个是那个 friend 你的朋友，第3个呢这很特别，富哦。就是白痴的意思，因为一般你天使你什么都没有，对你只有是一个企划书跟一个团队，你什么都还没有，可是别人会投你，所以当时的时候，像美国就是非常讲到说，一般天使轮你要比较能顺利的融到，要最好符合这3个 F， 对。可是如果说你真的要建议现在年轻人想要出来创业，对，你觉得他必须要首先具备什么样的条件？我会建议就是说，不论在大陆还是在其他国家的年轻人，就是说你一旦要到那个国家或来大陆来创业的话，首先最好趁年轻的时候先在当地学习，就是你有个当地的学经历背景，因为你有当地的文凭后，你不论在在当地的人脉，你一定会积累，因为你在学的时候，同学的一些相关的一些你的同学，他就是人脉。同时呢，你哪怕就业的话，还是跟相关人要合作的时候，你也有当地的一个文凭，别人也比较能认同你。然后第2呢，我是觉得台湾的年轻朋友呢，他一定要懂得在地化。就是很多台湾的年轻人，他走出来的时候，他还是会用台湾的方式来在其他国家或大陆来经营。那这个的方式，实际上很多的时候就是会面临失败。其实就好像我觉得好像拿食物来比喻好了，你用台湾的东西拿到鸦片来卖，你第台湾可能懂好吃，不过这边的人口味不是那么没错，卖不好。第3呢，我觉得台湾的年轻人就是说要坚持不懈，而且要懂得要资源整合。就像我的公司可以能顺利的融到资，也是我跟当地的人能很好的资源整合。那别人就会认为哇，你的团队，不论是对我台湾的，还是对大陆，还是对香港的，大家相互之间都是加分的，因为大家都有各自己领域的这种资源的时候，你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开始刚刚开始做的时候，你会看不到这个成果，可很多人半途就放弃了。可是不见得你的这种思路跟想法是错的，因为有的时候还真的要在接下来努力的这种坚持，还有这种努力不懈。没讲过，很多人说成功者通常都是偏执者。其实该这种偏执，我们讲正向一点，它其实就是一种坚持。没错，是啊。伫性格嘅成功，但看到了比一般人还较强嘅企图心，跟自我挑战来做成长嘅方式。佢講未來想開發一隻創業嘅 App， 來聽數更加多有理想嘅人，一隻穿過海峽來到北京讀書嘅台灣後生人，帶着夢想和司機去做，一轉立場，我看到了眾多豐富嘅人生經歷，也得到了珍貴嘅信念。就像憲哥講嘅，夢想嘅價值就得堅持到底。搭3人伫搭集團都有目標嘅目標，敢去做嘅人總係做得行啲條前，還看以為佢行啲夢想嘅路向，故實看起來總係比偏行啊快樂。未來嘅路冇100%嘅答案，嗰條答案就喺你上網嘅過程地度會慢慢的出現。